今天咱们修复一个铝合金前盖大面积挤压棱线坑，并且呢是一个双层的这么一个坑型的一个修复。那么咱们在不打眼的情况下呢，远距离的使用杠杆工具去修复这么个活。另一个难点呢，就这个活呢不能拉拔，因为呢它这个边缘挤压出来这个棱线呢，漆面已经裂了。所以呢，损伤的位置要一直加热，不加热是不能动的。首先我选择 Ultra 这个大弯的软头工具进行放大型，然后呢，我选择 Stanliner 这个长的工具进行这个初步的一个找细。这个工具这个长度、尺寸和它的这个头的形状特别适合这个修复。因为今天咱们在直播间放的大型，所以呢没有录下来放大型的这么一个过程和结果。咱们开始以初步找细的过程开始讲解。这个远距离的杠杆找细呢，特别是考验咱们这个杠杆使用找点的这么一个技巧。因为这个距离非常远，而且呢铝合金的材质又非常硬，这就特别考验操作者的杠杆工具使用技巧了。如果说你能用1米多长的工具轻松解决这样铝合金坑型的话，那么所有需要杠杆工具解决的坑型你都能轻松拿捏。这个位置呢还有一个难点在哪儿呢？因为它是在这个前盖的一个左侧啊，所以呢咱们要用左手去完成这个整体的凹陷的一个修复。所以呢对于右撇子来讲啊，咱们做凹陷的就必须双手都要会用。也就是说咱们在做凹陷的过程中呢，经常会碰到左右手需要交换使用的这么一个过程。经常会碰到一些活呢，咱们右手就是不方便，你只能用左手。所以啊，左手的练习在咱们凹陷修复行业至关重要。反正啊，我这个左手啊，不论是怎么练，照我这个右手这个灵巧度啊，还是差一个大档次啊。现在呢，我打算用这个 PDR Finance 的一个长的一个尖头工具进行咱们这个2次找细。大家能看到这个麻麻赖赖的一个小点了吧？这个铝合金材质这个车呢，就是这个样。这个远距离的找细呢，特别考验咱们这个找点的技巧和这个眼力啊。这个呢就不是一个急活，只能一点点的找，一点点的顶，一点点的来，确实考验人的耐心。这个活呢做到这个程度，咱们就要交活了。不是说这个活咱不能做得更好了，而是因为呢客户给的钱，咱们就能做到这个程度了。因为这个程度呢已经超出了客户的预期了。所谓呢1分钱1分活，尤其对于服务行业，我们这种手艺人来讲更是如此。所以呢提前跟客户讲好性价比的话呢，那么就是没有问题的。现在呢就是咱们不打灯，然后没打砂纸也没抛光的情况下，现在是这么样一个效果。大家学会了吗？看到最后的朋友不要忘了点赞收藏哟。有任何意见和建议请留言给我。